好，来我给大家介绍一个这个手动缝纫机。这手动缝纫机呢，你们顾客收到以后，效果应该是现在这样的，穿线穿好的。然后刚开始拿下来用的时候，要把上面这个线头给取下来，然后拿一块布把它压在下面，左手按住线头，然后匀速按压。 节奏一定要平稳。好了，大家看一下这个缝好的效果。看一下背面，然后缝好后呢，最后一个打结很重要，要从背面把这个线头给挑出来。 然后打个结，好，剪断这就可以了。大家看一下这个缝的效果。但是呢，在缝的过程中，有比较一些跳线的情况或者断线的情况。首先，我给大家讲解一下这个跳线是怎么回事。然后我们拿一个 没有调试好的一个缝纫机，给大家演示一遍。看缝的时候有明显的打坑的现象。大家看一下背面，看一下背面，前面都没有缝到，这是什么原因呢？主要的原因还是下面的钩子的问题。 大家可以把这个后盖取掉，然后看一下里面的钩子，看一下里面钩子是什么情况。然后按压一下，看一下，把这个线头去掉。正常的情况下应该是什么情况呢？当你按压下去的时候，这个钩子与针孔的距离应该是这个效果，应该是这个效果。所以 有时会偏离或这样，那么你就要捏一下这个钩子或捏一下这个针，使它保持按压的时候保持这个距离。好，这是跳线的情况，还有一个是断线的情况，比如缝着缝着突然间线断了，这是什么情况呢？主要还有一个调节这里，这里是控制线的松紧的，你 当线断的时候，你拉一下线头，看是否比较紧。如果紧的话，你就调一下这里，松一下；如果松的话，你就把这个紧一下就可以了。还有啥？